安康鱼杂，这鱼饭好香啊！好久没吃这个了。鱼肚，这次买的肝很大，就是肚不是特别大。一整个鱼干是1斤重的，我把它切了放在里面烧的。鱼肚特别筋道，粘豆包。我觉得这个很像汤圆啊，跟我们这边的汤圆很像。啊，真好吃。这粉条的小店里有链接啊，地道的红薯粉，发5斤39.9米。晶莹剔透的，而且还耐煮。
炖个菜，煮个汤，煮火锅，剁馅儿都好吃。别的可爱，但能不能靠近点？你不说真心话，你让我怎么为你大冒险？曾经的照片还留在那个房间，曾经的一切还印在我心里面。感谢你曾经来过，就算你是个过客，我也无法割舍不得。我说的每句话你都已听不见，回忆的一幕幕不断的在浮现，不后悔曾经爱过，哭过痛过都值得，如果难过也不要忘了我，忘了我。人总要学着孤独，试着慢慢去长大，你当时特别的可爱，但能不能靠近点？你不说真心话，你让我怎么为你大冒险？曾经的照片还留在那个房间，曾经的一切还印在我心里面。感谢你曾经来过，就算你是个过客，我也无法割舍不得。我说的每句话你都已听不见，回忆的一幕幕不断的在浮现，不后悔曾经爱